哈利路亚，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7月11日偶像这篇灵粮。本篇背诵金句约翰一书5章21节，小子们啊，你们要自守，远避偶像。世人崇拜的偶像不外乎有形的与无形的两种。有形的偶像如人手铸造的神像，有形有体，人们会把神像当成神祇来敬拜。但某些知名的政治人物、宗教人士、企业家或明星等也会成为人们盲目认同、热衷追逐的偶像。另一种是无形的偶像，如金钱、权势、名声、学识、地位等，虽没有形体，但当人们热切追求时，不知不觉中，这些无形的东西也会成为内心的偶像。基督徒虽不会崇拜人手所造的偶像，但可怕又悲哀的是，某些基督徒可能不自觉地把他们所尊敬的传道长执或弟兄姊妹当成他们心里的偶像，盲目崇拜，认为他们所言所行都是对的，没有正确的分辨、判断，却不自知。当你认为自己所敬仰的人所说的话、所做的事全部都是对的，自己心里完全没有分辨，没有考察他们所言所行是否合于圣经时，你大有可能已把他们当成偶像了。传道长执跟我们一样都是人，也都有人的软弱，我们不能把他们当成神或是神的代言人。我们心里的神永远只有主耶稣，而不是人。我们必须自己恒常灵修，祷告读经，让圣灵充满，引导我们，才能有所分辨，有所判断，也才能知道神到底说了什么，又要我们做什么，而非盲目相信你所敬佩的传道长执或弟兄姊妹所讲的话、所做的事都是对的。人都是罪人，世上有谁所言所行永远都是对的？断乎没有。我们绝不能把人当偶像来崇拜或追随。神借着以利沙先知行了很多神迹，若没有神，以利沙也行不了神迹。当书念妇人去找他医治已死的儿子时，以利沙就说神隐瞒了这件事，没有指示他。可见先知也只是人，神若没有指示他，他就什么也不知道了。后来以利沙为孩子祷告，孩子也没有立刻复活，直到第二次祷告，孩子才活过来。可见纵使是能够大行神迹的以利沙先知，若没有神的能力，他也没有办法使死人复活。摩西死了以后，神亲自埋葬了他的遗体，就是不要以色列民把他的遗体当成偶像来崇拜，因为摩西再伟大，也只是人，不是神，绝不能把摩西本人或遗体当神来拜。亲爱的读者，你心里有偶像吗？这是一个值得你好好省察的问题。